仔细看，女孩抓住一个连环凶手，把他固定在桌子上，在他的小鸟上放着一块冰块，摆出要做手术的样子。男人呢，有种不好的预感，就询问海莉：“你放冰块是什么意思？”而海莉呢，已经准备好了脱毛刀和剪刀。她要做什么呢？下面让博越讲讲。走到杰夫面前，说着：“手术之前得先脱毛，毕竟伤口处不能有任何毛发，这样伤口不会感染。”杰夫吓坏了，这是要我变成太监？没错，海莉要割掉他的小鸟。杰夫不停左右摇晃，用身体表达自己的抗拒，大喊：“救命啊！”海莉立马往他嘴里喷漂白水，杰夫被呛得说不出话。海莉警告他：“那18个女孩在你面前求饶时，你怎么没饶过她们？我现在只是进行脱毛，如果再敢反抗，等会儿只会下手更重。”杰夫连忙告诉海莉，房间里有保险柜，里面是他全部的钱，还有这个家里的所有东西，只要海莉喜欢，统统可以打包带走。然而海莉并不吃这套，想贿赂我没门，还是继续脱毛。此时的杰夫就像案板上的鱼肉，任人宰割。很快海莉就脱毛结束了。在手术开始前得消毒，海莉很贴心地询问：“你是想用伏特加呢，还是用其他烈酒？”见到杰夫不说话，海莉直接拿着伏特加往杰夫的小鸟上面倒。不知道是由于高度紧张，还是冰块的冰镇效果起作用了，当酒倒上去的时候，杰夫竟然没有一点感觉。趁着海莉准备手术刀暂时离开，杰夫看到桌子上的手机，全身一起用力，将身体和桌子一起往左边移。杰夫平时没有健身的习惯，只是短暂移动了几下，就不停喘着粗气。眼看距离越来越近，杰夫也顾不得疲惫，继续使出全力。不料海莉突然回来了，海莉将他拉走，知道杰夫是个摄影师，用摄影骗女孩来家里，强行开车后杀害他们。于是他架起摄影机，将镜头对住杰夫的小鸟，要为他记录下失去小鸟的全过程。杰夫看到海莉已经开始戴手套了，哭着求饶：“让我干什么都可以，求你别这样。”只求海莉能留下他的小鸟。然而海莉在听到他的求饶后完全不为所动，并且拿出了他的电脑，给他的前女友发邮件。他知道杰夫一直对前女友念念不忘，想和对方复合。要是让前女友知道他变成太监，两人就再也不可能复合。不得不说，海莉这招太狠了，不仅在身体上摧残对方，还在精神上折磨对方。求你留下我的小鸟，求你了。但海莉并没有心软，拿出了提前准备的医书，对照着书上的步骤一步一步来，一边动手一边提醒杰夫千万不要乱动，要是不小心割到大动脉，在救护车来之前，杰夫就会失血过多而亡。此时的杰夫已经绝望了，下体没有一点感觉，平静地接受手术。手术进行到一半，杰夫的脸上都是汗，海莉还时刻向杰夫同步现在的情况。杰夫听着自己的一个鸟蛋没了，海莉一开始还想着给他留一个，但是觉得只有一颗的话走路会东倒西歪，于是贴心的给他把另一个鸟蛋也取下来。紧接着整个小鸟都没了。杰夫想着自己这辈子算是完了，从一个明星摄影师变成了太监。手术结束后，海莉表示这2天杰夫会迎来前所未有的痛苦，不过1周后就可以拆线了，建议他最好自己来，免得让医生看到会很丢脸。杰夫听到这话直接哭出来了。两人究竟发生了什么，会让海莉下此狠手呢？事情还要从几小时前说起。海莉和杰夫是从网上认识的，今天是他们第一次正式见面。海莉在甜品店吃蛋糕等待，杰夫穿着一身西装出现，看起来非常斯文。他还贴心地给海莉擦去嘴角的巧克力，但他把巧克力顺手吃进嘴里。两人虽然相差18岁，还是有很多相同话题，聊得很开心。海莉知道杰夫是摄影师，于是主动提出想去他的家里看看他的摄影作品，杰夫自然愿意。两人来到杰夫家，杰夫主动给海莉准备了饮料，但是海莉表示大人告诉他只能喝自己经手的饮料，接着起身自己动手做了一杯鸡尾酒橙汁。海莉看到墙上有很多大尺度照片，唯独有一个人不同，杰夫的卧室里挂着很多这个女人的照片，并且照片也不暴露，难道是前女友？杰夫也很爽快地承认了。海莉不想探究更多，提出让杰夫也给自己拍几张照片，接着打开音乐，脱下上衣，在沙发上尽情展示妖娆的舞姿。然而杰夫看到这么性感的身材，脑袋却有点发晕，很快就昏倒过去了。等他再醒来，已经被绑在椅子上。原来海莉在鸡尾酒里下了药，杰夫连忙大声呼救，海莉直接往他嘴里喷了漂白水，警告他别挣扎了。他已经提前踩点，知道左右两边的邻居今天出门度假，所以才故意选择今天见面。
海莉直接戳穿杰夫的真面目。她经常在网络上搭讪未成年女生，海莉有好几个账号，只要得知对方是14岁以上，就全都不感兴趣，典型的想诓骗小女孩。而且杰夫总能和海莉有相同爱好，怎么会这么巧呢？海莉说自己喜欢一个乐队，杰夫没有立马回应，而是等几分钟后才说两人爱好相同。海莉早就看穿杰夫就是利用这几分钟的时间去网上搜索乐队的相关信息，而且他说的那些评论和网上搜出来的一模一样。杰夫还想解释自己想留个好影响，所以上网搜索也很正常吧。海莉看他还在嘴硬，也不和他争执，直接开始找证据。他先是打开杰夫的电脑，电脑里很干净，一点黄色图片都没有。但是海莉发现不对劲，明明有下载图片的记录，可各个文件里都找不到对应图片，这肯定不对劲。于是开始在房间搜寻，每个抽屉都拉出来。在他的地毯式搜索下，果然在客厅的鹅卵石下发现了保险箱，但杰夫不可能告诉他密码，只能靠海莉自己猜。海莉想起刚才看到前女友的照片，背面有319这个数字，而且杰夫的昵称也含有319，难不成这是前女友的生日？海莉推算前女友和杰夫年龄差不多，于是年份加上生日，果然打开了保险柜，里面有一张光盘，底下还有打印的照片，全都是未成年女生的果照。这下证据确凿，她拿出一张照片，照片上的人是她的闺蜜，闺蜜之前被人欺负致死，至今找不到凶手。幸好海莉精通电脑，顺藤摸瓜找到了杰夫。杰夫眼看大事不妙，一脚踢翻他，赶紧去卧室拿枪，但他的四肢被绑住，行动不便。海莉趁机从身后用保鲜膜勒住他，杰夫渐渐呼吸不上来，手里的枪也掉在地上。等他再次从昏迷中醒来，已经被绑在桌子上，两腿之间还放着冰袋。海莉亲手割掉了他的小鸟，让他再也不能干坏事儿。手术结束后，海莉去洗澡了。杰夫用尽所有力气，终于挣脱了绳子。等他解开束缚，第一件事就是赶紧低头查看，没想到他的小鸟竟然还在。海莉只是用夹子夹住了血管，才让他有疼痛感。之前的一切都是故意吓他的。杰夫激动地哭出来了，庆幸自己保住了小鸟。想到自己在海莉面前丢人的样子，气得就要拨打报警电话。可是他转念一想，自己同样不清白，于是抓起刀冲向了浴室。不料海莉突然将他推进浴缸，用电击棍将他电晕了。接下来海莉戴上手套，将自己存在的证据统统擦除，以杰夫的口吻写了一封畏罪自尽的遗书。这次他将杰夫吊起来，只要脚下的凳子移开，杰夫就会丧命。突然门铃响起，是杰夫的朋友来送饼干。海莉谎称自己是杰夫的侄女，朋友也没有起疑心。这下杰夫觉得海莉被人看到，肯定逃不掉了。但海莉丝毫不慌，警方不会深究干坏事的人为什么自尽，世上少了一个坏蛋，警察肯定很开心。即使被发现了，他可以说被杰夫欺负是出于正当防卫，再找个厉害的律师在网上博取同情。而且最关键的是，海莉今年14岁，属于未成年，就算被定罪，也只是罚他几年社区劳动。这下杰夫彻底破防了，气得双脚夹住海莉的头，趁机跳到桌子上，松开脖子上的绳子。他拿起水果刀，就要送海莉去西北。在屋顶上找到了海莉，海莉拿着手枪对准杰夫，给他2个选择：第一，主动自尽，海莉会帮他隐瞒一切罪行，在前女友的心中还能保持完美形象；第二，等前女友来了，他就脱下衣服大声喊叫，指控杰夫欺负他，加上房间里有很多痕迹，杰夫绝对逃不过牢狱之灾。就在杰夫犹豫的时候，前女友已经来到楼下。现在杰夫的时间不多了，在生命的最后尽头，杰夫终于坦白，杀害闺蜜的凶手不是他，还有另一个人。殊不知海莉早就知道，另一个人也被他制裁了，并且临死前还说杰夫才是主谋。总之2个人都不清白。眼看没有退路，杰夫也只好选择自尽。海莉给他套上绳子，看着杰夫从楼顶跳下去。海莉趴在楼顶上看了一眼，他没有帮杰夫销毁证据，就是要让他死后身败名裂。最后海莉清理好现场，戴上红色兜帽，离开了房间，完成了他的复仇。本名叫网交陷阱。本期问题：你也会在网络上和陌生人聊天吗？会的扣3个1，不会扣3个2。杰夫看着是温柔斯文的摄影师，实际上专门在网上搭讪小女孩，伪装成兴趣相投的样子，欺骗单纯的女生，并且杀害她们。海莉故意赴约，下药迷晕了杰夫，把他绑了起来，但他从头到尾都没有真正伤害过杰夫的身体。
只是抓住姐夫爱面子、怕身败名裂的弱点，不断折磨他心理，最后让姐夫最终自食恶果。本片很有趣，推荐去看原片。大家按赞是熊熊更新的动力，我们下期见，拜拜。